谁信男女之间走得这样近，从没有以热吻亲近。明日共你有没有无限个可能？其实不要紧，那亲切感是我或是情都不要再分。可能是没痕迹的戀愛，眼前是最着迹的關注。我們是哪一種親愛也都可以講我知，誰可以如此？感情是每日堆積的愛，愛情是最愉快甜蜜。